两位一起上来吧。好，我们有请两位美女徐若瑄还有韩雨洁。因为外面好冷哦，很冷，因为人比较多，比较温暖，那边冷气好强哦。这边比较温暖。两位好，跟我们马来西亚的媒体打声招呼吧。马来西亚的朋友们、媒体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Vivian 徐若瑄，电影里面的 Sharon。Hello， 马来西亚的媒体，大家好，我是韩雨洁，电影里面的雨洁。所以两位就是两代女神，现在在舞台上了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还没有办法取代。没有取代，共并存的。也还没有，我还没有升等。还没有升等啦。我以为你说你还没有升哎，吓我一跳。你那个升跟等中间不要停太久。那Vivian 最近好吗？很幸福，对不对？最近很好啊，工作很顺利，然后拍了很多部戏，今年拍了4部戏，然后一直在忙电影，非常幸福。对，有工作做是一个很幸福的事情。有工作做就幸福，但有工作以外的会更幸福。哎，你们先聊一下，我先到那边。好，先采访雨洁，别走，很冷哦，外面非常冷哦。那可不可以大概介绍一下自己的角色？两位，我们从雨洁先。我的角色是一个本来高中的时候是一个蛮青春，然后是个正常的女孩，然后她也有一个纯纯的恋爱，但是后来因为一个原因，导演的安排。对，这他们都看过电影了，所以可以讲。看过电影了，对。因为一场意外，然后他失去了他的听力嘛，对，然后遇到了一个热爱音乐、没有音乐不行的热血的阳光男孩阿伦，然后有一个冲突性的关系，对。那这一次要演一位听障的女孩，对不对？有困难吗？尤其你是第一次演戏吧？对，困难比较是因为要演内心戏的挑战，对，所以比较困难一点。因为没有什么台词，导演的安排是比较没有台词，所以比较难演。OK， 那 Vivian 呢？其实这一次就是我觉得最厉害的地方就是 Vivian 真的是降临演出，而且降很多一下，但是完全就是冻龄，你本身就是冻龄了。我觉得导演真的很谢谢导演，让我又重回这个校园的感觉。